爱听点夹子音。网友说自己家小鸡正常叫它名字的时候不理人，咕咕咕咕，但只要稍微夹一点，咕咕咕咕。小鸡就是这样，要尾音奇怪一点，有上挑的感觉，它们就很能回应。终于知道我家的小鸡为什么每次喊蓝莓莓才回应了，喊蓝莓都不吱声，它叫自己名的时候都叫蓝咪咪。我家猫也是，叫它咪咪它理都不理你，但是你夹着嗓子叫咪咪，它就来了。我爸我哥2个180大男人也要夹着嗓子叫才过来。